大家好，我是铁丝，今天来跟大家介绍《捍卫战士：独行侠》。这部片总共拍摄了大约800个小时的镜头，几乎就是《魔戒3部曲》的总和。每天长达12或14个小时的拍摄期间当中，能用到的可能不到30秒之久，所以整部影片的时长是非常得来不易的。历经数个月的空中拍摄，花了很长时间才能达到这一切，可见的捍卫战士独行侠的制作方式多么精良。今天的影片会分为剧情、画面、音效、主角、演员、女主、兵人、游戏、结尾来解说跟分析《捍卫战士独行侠》这部电影。剧情介绍，它的剧情编写合理，一开始的任务就单一贯穿全片，所以剧情很好理解，即使没看过第一集，也可以很快进入状况。不得不赞美这说故事的方式，故事有趣、感人、好笑、热血、怀念，这些情绪通通可以体验一遍，满足观众心里最大的感受，不会看完之后觉得好像少了什么的感觉。影片剪辑节奏刚好，不会太慢，该快的时候非常快，该慢的时候也不会太慢，整个节奏还可以加速到非常非常快。整体观赏过程是一刻都不能松懈的，情绪起伏不是在笑就是在紧张，没有任何拖戏的节奏，剧情几乎是满分，所以强烈推荐这部电影。画面解说，阿汤哥从航母起飞时，摄影机架在驾驶舱往后拍，等于阿汤哥当时就是摄影师在取景。没有经过精密计算的话，起飞角度、飞行路径、摄影机架设角度、用什么焦段的镜头来拍摄等等，要考量的因素其实是非常的多。阿汤哥可能也要重飞很多次才可以把这一幕拍摄好。重点是难度这么高的拍摄方式，居然是由阿汤哥亲自掌镜。阿汤哥果然跟诺兰一样变态，拜 IMAX 全片幅般的大画面，第一次如此贴近感受从航母起飞的超魄力，感受到舱内360度旋转、倒着飞行、快速的左右晃动飞行，搭配战斗机音爆的喷射音效，整体刺激感叠加上去，让观影体验极佳的过瘾。其中有个画面是在阿汤哥的驾驶舱内拍摄，后面跟了3台战机，塞进整个电影画面。这一幕真是帅到掉渣！要真实让4台飞机挤进同一个画框，有跟朋友合拍过自拍照的就知道，有限的距离内把几个大头合拍在一个画面内有多么的难，何况是把战机挤在同个画面内，而且还是一起飞行之中。这个画面真的是历史性的一刻，阿汤哥再次打破了电影工业的天花板。这次运用了全新的科技，重金买下新型索尼摄影机，这款摄影机能拍出 IMAX 的完美质感，而且外形非常小，能放在战斗机内，让观众透过这些摄影机一探战斗机外的辽阔景观。一台战机可以摆6台摄影机，可以从各个角度拍出更细腻的样貌。阿汤哥说，飞行时看不到画面，所以只能听音档，等下来后再看画面，检查是否正确拍摄。重复这样的过程几个月，我们终于可以制作出能播放的影片了。再次感谢阿汤哥，让观众体验精彩绝伦的空战场面。音效，新竹 IMAX 音效7力直冲胸口，飞行轨迹定位清楚，可以感受到萤幕直冲胸口的打击感，还有战机由前方低处往后方高处爬升的后仰冲击感，低频效果很棒，对前面所叙述的体感都有加成效果。IMAX 全频率，能量都很够，手去拿可乐的时候，
都可以感受到可乐瓶内有微微的颤动，可见得影厅空间内阴压能量蛮强的。剧情最后精彩的部分，全能量阴压浓浓的压迫胸口，搭配 IMAX 战机舱内画面，还有紧迫的剧情，沉浸感很够，速度快到喘不过气。等剧情稍平缓时，才发现自己身体呈现一种扭曲的紧张感。用 IMAX 看《捍卫战士：独行侠》，无论是画面、音效，完整呈现该有的紧张刺激气氛。主角介绍：阿汤哥拍完第1集后，觉得这根本是募兵宣传电影。推行反战的他决定不再续拍续集，直到首集导演东尼·史考特逝世后，阿汤哥才决定续拍这部续集，来纪念这位导演。阿汤哥在拍第1集时就考取了职业飞行员的执照，但是为了这次可以驾驭 F-18，他还为自己量身定做一套为期3个月的 F-18 驾驶课程。起初是从乘坐小型螺旋桨飞机开始，然后是特技飞机、喷气式飞机，就是为了能够习惯机重力。而最后在驾驶 F-18 战机的场景中，必须忍受7到8 G 的重力，这也是为什么阿汤哥3个月来都在和机重力作伴。题外介绍一下，第1集跟冰人的合照，手上戴的表是德国 Porsche 设计的，专门为飞行员开发的手表，主要可降低驾驶舱内光线反射，影响时间判读。采用亚光黑色涂料，该表具有计时功能、日期、计时码表、星期、中央秒针、秒针、小秒针、夜光指针、测速仪等，应有尽有。果然是专业的飞行手表啊！演员介绍：因为驾驶舱内画面都是实拍，不靠特效，所以每个演员在拍摄前都经历了3个月的飞行性训练。课程包含如果飞机坠海逃生的演练。阿汤哥在航母起飞的那一刻真的帅，因为是真实的，所以冲击时身体的居力、身体的顿挫表现，还有脸部表情的扭曲、狰狞，都是真实拍摄的。阿汤哥额外为全体演员设计全面性的飞行训练，首先是飞单引擎飞机，习惯机舱内的空间感，接下来就是 L-39 教练机，学会特技飞行，体验驾驶战斗机的感觉，然后就进阶到 F-18 超级大黄蜂战斗机，真正从航空母舰甲板上起飞。同时，演员们也必须学会操作摄影机，他们坐进战机驾驶舱就必须自己当导演，也教会他们拍摄和打光，知道怎么样才能呈现最佳的画面。特技介绍：有些特技飞行动作比第1集还危险，特种战机贴近飞行、贴地飞行、两机交织俯冲地面、死亡贴壁爬升，各种紧张刺激画面，不是用对白、旁白来表现，而是用飞行特技创造出飞行语言，来诉说生死一线的故事。这种说故事方式让观众感受到角色随时都可能领便当，比 F1 还要快的速度，快速完成各种地形扭曲、障碍、隐蔽、时间限制。这飞行着不可能的任务，完全贴近了死亡边缘的跨界线在飞行。当所有演员都是实际登上 F-14 战机，不过最后只有阿汤哥的画面能够用，因为其他人要么头晕，要么就是呕吐，情况相当惨烈。女主介绍：女主角珍妮佛·林恩·康纳利从小就美到老，满20岁的她可谓青春无敌，以现实的说法去形容，可封珍妮佛为国民初恋。
对资深的影迷来说，珍妮佛·康纳利是90年代的女神，曾于多部电影做性感演出，天使面孔配魔鬼身材，她的美貌没有随岁月消逝，不同阶段展露不同的美。老公是漫威的幻视，幻视真是太令人羡慕了，娶了上一代女神回家，还可以跟新生代女神绯红女巫演情侣。这个幻视戏里戏外都是太有魅力啦！冰人，捍卫战士第1集捧红了当时饰演冰人的方基墨，方基墨也因本片而声名大噪，日后有幸成为蝙蝠侠的其中一员。方基墨也在2015年传出罹患了喉癌，在苦苦奋斗了2年之后，才好不容易康复。但癌症也在他身上留下了后遗症，不仅声音变得十分沙哑，还很容易喘不过气，对他的演员之路更造成了一大打击。方基墨为了捍卫战士独行侠，再次披挂上阵，饰演现在已升为4星上将的美军太空舰司令冰人，这也可能是他最后的作品了。游戏，小时候玩任天堂的 Top Gun 游戏，永远记得开战机降落在航空母舰，一直坠海的画面。那时候的游戏画面还可以分割，2台战机互相飞行对战，即使画质跟游戏性跟现在的游戏完全不能相比，但是可以跟着飞行员用遥控器的手把开着战机击落敌机，空中加油，体验返航航空母舰等各种任务。当年这游戏还真的玩得不亦乐乎。结尾，《捍卫战士2》确实是一部为了大荧幕而生的电影，演员实际登上战斗机拍摄的空战画面，震撼感十足的飞行音效，全都令人感受到一股血脉喷张的效果。因此，只要是在影厅看过本片，就会知道这种声音、画质、体感、沉浸的体验，绝对难以在家里的观影环境中重现。更别说要是你看的是 IMAX 版，所能感受到的临场感了。